大家好，今天呢跟大家分享一个铜钱草的栽种方法。采用这种方法呀，不仅呢非常的干净卫生，而且铜钱草的长势啊也是非常好。那么是什么方法呢？这个栽种方法比较简单。首先呢，我们准备好一个像这种透明的塑料碗，然后呢再选择一根叫做铜钱草带有根茎部位的铜钱草，然后呢我们呢可以给它进行适当的修整，因为啊它这个太长了，我们可以适当的剪一点，这个底部呢也可以适当的剪一点，这样后期栽种之后啊它会继续的长茎长芽。一般栽种铜钱草啊，我们用原土比较好，但是如果是在城市的话呢，没有原土，我们也可以直接用这个营养土。那么先给它在盆土底部呢垫上一层营养土，营养土呢先铺开，然后呢就是我们要给它加底肥，因为呢这个铜钱草是特别喜肥的，而营养土的这个肥力呢可能就不足。那么我们加什么底肥呢？底肥可以用羊粪或者是饼肥都可以。那么我一般呢都是用这个芝麻饼肥，因为芝麻饼肥呢它的肥力呢相比较羊粪来说比较强一点，再加上呢我们使用的话呢也比较简单方便，就这样呢选择几粒的这个芝麻饼肥撒在盆土底部就可以了，大概放个十来粒左右。然后呢我们再放上一层营养土，再把这个处理好的这个铜钱草啊放进去，在周围呢给它垫上一层土，把它先种起来，这样呢就放上营养土种好了。然后呢我们再准备一点这个河沙，将河沙呢直接把它覆盖住，把它的这个剪的这个茎这个部位啊留一点在外面，再然后呢我们就直接给它在里面加上清水就可以了。刚开始加清水呢可能还有一点这个杂质，这个水啊可能会有点脏，但是呢后期啊我们给它换过几次清水之后，就会像我这一盆一样，这个水质呢就会特别的干净，而且呢后期啊植株的长势呢还是非常的好的。之前我也是用了一条根茎，现在已经长了非常多的茎叶出来。我们养护的时候呢一定要注意把它放在一个光照非常充足的地方，然后呢定期的给它补水或者是换水，这样呢不仅非常的干净，植株啊长势也会非常的好。所以采用这种方法栽种铜钱草啊更加适合家庭养殖。如果大家喜欢这种栽种方法的话也可以试一下。好了，本期就分享到这里，我们下期见。